坐地里边就直接就扔地里，都得抻开的吧？啊，抻开吧，都得啊。这回把丝带都给它系上了，系这头上就完了呗。系它系不住的。这炉筒我这灰呀，烧煤。骑车玩的。这是啥呀？我找你呀。这啥呀？这是猪蹄啊，这个两个肘子，两四猪蹄子。买着了？没有，我没找着。那个商店搁哪儿啊？啊，等我一等。我等着我去。原美食街楼下留几份。红灯，红灯。中午没回来这个？中午的。牛皮啊！现在请到你最近未购买尊严。请请挂线，欢迎新来顾客经典选购。好消息，好消息！六月外新到各种高中低档店面，福字、挂钱、窗花。吉祥如意，行。下个啥呀？这个。哎呀，有双鞋。让我妈来买挂件来了，买对联来了。马上要贴上了。你多少啊？行，来，哎，买这么多就免点得了呗。免了姨，啊，免了都已经。花啊，啊，走吧，很大有吧？走吧，走走走。找吧。我卖花都，我这个都不讲价。给行行行，还拿着吧。这个多少钱？这个多少钱？看看看。一自家商店批发服饰春联年画窗花家谱山寨，请到李自家山寨新年挂件。过年了，然后这张米老鼠灯、哪吒灯、机器人灯，买两朵花。往这来一下，一朵。来，油麦。哎呀，少吃点吧，你这这么胖，你老得吃那些干啥？少吃点，不吃饱了你行，少吃点。你这够不着了你。怕吃啊你啊？等喝酒呀？啊？我喝你不？砸老疼去！你好好的，你别给砸碎了我。妈，这张是我这张。啊？你说这张小窗花多少钱？我问你爸。多少钱？嗯。一桌50块钱，许多玩意儿。多少钱？你让猜对。干啥去？哈哈哈哈哈！喝不喝就得了。喝不喝就得了。喝不喝都行，你咋还掏空呢？要吗？这是什么米呀？绳子。哎呦，我还寻思是料呢。人呢？嗯。这人呢？下五娘。哎呦。收下五娘。哎呀。